来，放下手里的活啊，召开一个紧急的家庭会议。不是，我做饭呢，得做完的呗。做完了就完了。来，快点。哎呀，姑爷，啥？这件事情如果不解决，咱们的家庭很可能会失去一位亲戚。你要离家出走啊？不是我，是我小姨夫。啊？你小姨夫要离家出走？不是离家出走，妈，我问你啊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跟我小姨夫有关系？今天？哎，我想起来了，那是你小姨生日啊。对呀，是我小姨的生日，我敢保证，我小姨夫肯定忘了。不可能？怎么不可能啊？我小姨刚才给我打了电话，我仔细聆听了她在电话那头的嚎叫啊，大概内容就是这样的。嗯，我小姨夫自从当上了经理以后啊，就像变了一个人似的，眼里就剩下钱了。哎呀，看不得身边的人比他好，身边的人比他好一点他就羡慕嫉妒恨，全部的精力全放在这儿了，根本就不回家。再这样下去，我认为这个家庭很危险。哎，顺风，你等会儿，你刚才说的这番话，妈咋越听你像说你自个儿的呢？是我的家庭，谁说谁呀？不是我，是我小姨夫，咱得赶紧想想办法啊。那咋整啊？啥办法呀？这人家家的事儿，咱能咋办呢？咋办？硬办！你给他打电话，把他叫过来，我就不信我收拾不了他。妈，咱娘俩还真是想到一块儿去了啊！我已经给他打了电话了，他一会儿就来。啊、是吗？来了以后啊、哎，你们听我的。哎，我呀，啊，行，我去，你们就背后、啊。好，陈顺风。你来了，什么事？自己办不了了，想起小姨夫来了，我来给你办。我确实是办不了了啊！看见没有，上着厅来的啊，来了啊，来了。小姨夫，怎么的？我问你啊，你看你这，你一天到晚你这忙什么呢？忙啥啊？啥忙？我忙啥？哎呀，把我累！那你今天忙啥呀？今天没事。今天啥日子？重要日子。关键日子。对。哎呀，想起来了，我要账。哎呀，你要什么账啊？哎，小姨夫，今天我请你来啊，嗯，我是想告诉你一点你们公司的一些个小道消息啊。别理他了。我们公司小道消息你怎么知道啊？我怎么？我跟你们公司的赵总有业务往来。真的？哎，我天哪！赵总怎么说我？哎呦，对你评价很高啊。是吧？哎，一块干的公司啊，虽然我们俩是上下级关系，但是平时都是哥们儿。哎，今天我跟他谈话的时候啊，我发现他的办公桌上有一个奖金条，现在全公司都在讨论这个事儿呢，有没有我的名？第一个名字就是你。多少钱？奖金10000。姐，姐夫，哎，过来。啥事儿啊？过来，说，你刚才跟我说什么来着？啊，奖金10000，跟他俩说，你跟我说啥？大点声！好，我小姨夫得了奖金10000。看我干啥呀？他说的。啊！哎呀，顺风啊，那个你看清楚了。你小姨夫真得奖金10000？10000，不是，那10000是一个一，后边有4个0。对，中间有小数点没呀？停，干啥呀你们？怎么这么个心态呢？啊，见不得别人好，咱们还是亲戚呢。啊，对呀。再说我是那个中钱财的人吗？多一个零少一个零对我来说无所谓。哎呀，三千繁华。弹指刹那，百年之后一把黄沙，不是境界。哎呀，哎呀，小姨夫，科长，你这么一说，你的境界很高啊。哎呀，干啥呢你俩？啊，那个炒土豆丝儿，做点饭。对，做啥饭啊？把土豆丝倒掉啊！待会儿咱们一块儿出去吃海鲜，我请客。吃海鲜呢？你家太热了，有水没有？有水，倒刀上了。哎，来，哎呀，别激动啊！慢点，小姨夫。小姨夫，嗯，那个，你们公司有个叫李兴国的吧？李兴国，我知道。啊，他是第二个名，他得了12000。
哎，怎么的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姐，你先给我得多少？得12000啊！他凭啥12000？我不就是12000啊？啊！你先给我12000！我怎么了？我是经理，他是保洁。不是，妹夫，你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。是吗？他拿12000比你多点儿，能有什么关系呀？关系大了啊！我是经理，他是保洁，那可能是领导认为他比你贡献大。对，你们怎么不听我的话？我是经理，他是保洁。哦，那我明白了。他拿12000，我应该拿12万。哎呀，不是，他是不是跟你们赵总有什么特殊关系？哎，这可能。都是男的，有什么特殊关系？哎呀，妹夫啊，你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啊！你听我说，那钱财都是身外之物，是吧？名利都是过眼云烟，三千繁华弹指刹那，百年过后一把黄沙。背词儿挺快呀、啊。说的对，对，是我听你的。哎呀，你看，要不然啊，哎，对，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，哎，哎，哎，小姨夫，醒醒，别冻着，哎哎，别在这儿睡呀、啊，着了，是啊，缓缓。你说的对啊，我不还是经理呢吗？哎，对不对啊？对，他还是保洁，是，就是。哎，这我说吃啥？待会儿啊，那个，你们请我吃海鲜吗？吃海鲜吗？吃啥海鲜？土豆丝没到，就吃土豆丝吧。我的妈呀，海鲜和土豆丝这差别也太大了，落差呀！我落差更大，我是经理，他是保洁。哎呀，都知道了。来来来来来，小姨夫，喝水喝水喝水。其实啊，你们公司有比你拿的少的。怎么样？大多数比我拿的少。我叫王二愣的吗？王二愣，我知道。王二愣拿了8000。怎么了？哎呀呀呀呀！不是小姨夫又怎么了？王二愣拿多少？8000呢？8000啊！王二愣，王咱不说了，二愣，明白了吧？你明白什么了？大傻子，在我们单位，哎呀，你跟他说句话，他3天听不懂啊；他跟你说句话，你也3天听不懂，明白了吧？不是。他拿8000，我应该拿8亿。